真的有，不是开玩笑的哦，真的有，真的可以哦。对，不是，我现在这样对吗？我现在医生，我现在对吗？医生刚刚帮你贴的对，应该是现在已 OK 经有漏风了，你。对，要贴紧一下，对。好，我把它贴紧。好，这样 OK。好，当然也要舒适啦。这个就是宪哥教的那个，哎，好像真的有用哦。这个叫止鼾贴啊，对不对？止鼾贴，对，止鼾贴。好，现在可以撕下来，我可以撕下来。这个应该是亲肤性的，不是你比那个黑胶带撕下来容易，这个比较不会痛，这个比较不会痛，这个好哎。是，这个那医师对，这我带走了，等下。对啊，医师解释一下，对。好，这个主要就是它避免你张口呼吸。哦。对你如果习惯性的张口呼吸，那你嘴巴开开的，其实舌头就很容易往后掉。对，所以你的鼾声就会变更大声。徐医师，我想问一个问题，那宪哥所谓宪哥讲的那个是真的吗？他说，因为人体它会自动有那个反应，所以你把嘴巴贴起来的话，它一定会用鼻子来呼吸，是没错啊。哎呦，当然，所以宪哥讲的是有道理的哦。对，但是另外一个特例就是说，你鼻子是完全塞住的话，那你把它贴起来，它就只会醒来，把它胶带撕掉，继续用嘴巴呼吸。我是没有，他们贴我。对你没有，所以你的鼻子是可以通畅的呼吸，只是你习惯嘴巴开开哦，或者是你觉得嘴巴开开更轻松，可是不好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正常睡觉的时候，应该就是嘴巴要闭起来的，就是要用鼻子呼吸。那再来这个是什么？止鼾带。止鼾带一样的道理，它就是把它这样固定住嘛，让你嘴巴不要打开。因为有人可能不习惯用贴的，怎么用？怎么用？下巴固定住哈，下巴啦，对。下巴。这怎么有点怪啊？这不是要让你带出去走那个，对，那它就会撑住你，让你不要睡觉用的，不要打开下巴，太放松，舌根往后掉。它是撑住下巴而已，对不对？是撑住下巴而已。纯粹这样吗？纯粹这样吗？效果好像对它不好哎。我觉得不太好。对，因为对它声音还是会出来，对，适合的，或是它真正打呼的狭窄的地方是不一样的。对，所以这个是我们只能说这是网络现在大家流传自己 DIY 的啦。对，还是要看医生，还是找医师，对不对？可我还是觉得这个不错，我还是带走哦。哎，那你今天的捞过本哦。对啊，当然，哎，我带走。然后第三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堵住你鼻子的。对，这个堵住鼻子。对，塞住鼻子的。那你塞住，现在应该比较进步了。可是塞住鼻子不是就用嘴巴会来呼吸吗？是不是？这是我不懂。没有，因为它这个就是没有有鼻塞的人，这里有那个有孔可以呼吸啦。没有，那我这样还是用嘴巴呼吸啊。对啊，所以他的问题你就不适合这个。你的问题是它是嘴巴开开张口呼吸，它单独的没有，因为单纯就是嘴巴开。那这个的问题是针对前面的鼻腔狭窄，造成他呼吸道呼吸困难。那他戴这个就会有帮助。可是我真的感觉有那种，哎，你知道有吸到那种新鲜空气的感觉，真的。不得了哎，这个。但止鼾，这我也带走，这我也带走。但止鼾好像没有帮助。那另外呢？对，这个也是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我看不太懂哎。这也是这小型的吧？对它，因为夹鼻子，我们鼻孔是左右鼻孔嘛，这样夹。对。这样夹。然后要干嘛？可是不是鼻环哦，感觉有点像鼻环，不是不像。这样没有这样够。还有一个它一组的，它好像是一组的，这还有一个。这个是放牙齿的吧？是不是？这应该算是不是说到很完整的口腔矫正器啦。你看。对它整个就不用睡了。对，这样有效吗？哦，就针对比如说我们刚刚讲这个鼻子的，如果你是前部的鼻腔前部的狭窄，对，有狭窄的话，这个夹住它，让它空间变大，前鼻孔变大嘛，你本来这样小小的，再把它夹住，它不是变大嘛？对，所以这好像酷刑哦，睡觉要被夹。对，但是要注意一个痛苦吗？对，要注意就是它夹的压力。对呀，你夹太大，这个黏膜会受伤，可能会造成溃疡。我觉得不太 OK。哎，可能会造成溃疡、会紧吗？这样会紧吗？那对他来讲太松了。对，这里呢？口腔矫正器正常就是它会有个落差啦，好，就是把下颚往前推。好像有，好像有，对，把下颚往前推。对，推，那你舌根也会往前推。除了这些，我们刚刚讲网络上大家可能会去试的一些这个防止打鼾的小物之外，我们还是要请医师教我们比较正确的避开打呼的方法。好，除了解决这个打鼾声之外，其实背后很重要就是怎么样预防猝死，对不对？那就睡了醒不来哈。是，所以我们要做一些预防，怎么做呢？那我们这边有3点哈，一个叫做随时深呼吸，随时深呼吸。对你做
深呼吸的动作，除了可以缓和你的情绪，那也是让训练一些胸腔的肌肉。是不是就是腹式呼吸吗？对，腹式呼吸会比较好。对，那就是训练我们的肌肉。当然，你再配合一些运动，当然是更好。好，再来就是改变你的睡姿。如果你仰睡或是趴睡都让你不好睡着的话，就建议做侧睡。那侧睡，如果你有一些心血管疾病，你要减少心脏的负担，你就左侧睡。但是其实建议就是你哪一边睡好睡，你就睡哪一边。我都左侧睡，我都左侧睡。对，那最后一项就是口腔的训练，应该就是训练舌头的肌力，是不是？对，肌力，对，舌头也要训练肌耐力，对，所以你肌耐力怎么练？对，我们其实有2个动作可以学。第一个就是我们先就是舌头往前伸，用力往前伸，然后嘴唇要含住，停留5秒钟。这样出来吗？要这样出来吗？对，你可以想象说，你如果不含住，你直接往前伸，可能比较没那么困难。对，你会觉得比较出力不够啊。你如果嘴唇给它含住之后，你会觉得比较能出力，也比较酸。真的比较酸。对，真的比较酸，所以你要含住，然后5秒钟。5秒钟之后呢，我们换往右边，舌头往右边偏。用力伸也要含住哦，然后也是5秒钟。好难，我觉得好像不容易。好简单，好简单。平常有练，他平常有练。对。汉口飞啊，这样对不对？不是，你慢一点，等一下，医师要这样对不对啊？不然那等一下观众朋友看了就做错了。汉口飞啊，然后再换中间，回来中间，回来原位，5秒钟，然后再左边，再换左边，很厉害。然后在中间，然后在下面。那这样没有，他没有往下。往下，有吗？不是，你是头往下没有？舌头什么时候变这么短了？好，要往下，然后再回来中间，再往上，然后再回来中间，然后这样就结束这第一个舌头的运动。 So easy, you know? Come on. 每次都要5秒，其实你这样做完，其实舌头会很酸。有没有什么靠吃东西可以训练的？有没有？这比较有，因为这个就是有前辈的医师在推广的一个舌头的运动。对，所以这个是比较有根据的。好，那再来第2个，我们再看第2个。刚刚的是第1个，对，就是舌头的肌耐力训练。对，好。然后第2个就是我们牙齿跟嘴唇之间是不是有一个牙龈跟嘴唇之间的缝？然后就是绕着它转一圈，但是慢慢的慢慢的。比如说我示范一下，就是这比较，就在外面就对，外面绕。你可以先顺时钟绕，然后不要太快，可能10秒，花10秒钟的时候去。他嘴巴没有闭起来，慢慢的。对，但是嘴巴要闭起来，对不对？嘴巴要闭起来。因为嘴巴闭起来可以对抗它的力量，对，不能漏风，对。然后你越慢，它其实就会越酸，有时候绕一圈就还蛮酸的。对。真的。然后你可以顺时钟1次，然后逆时钟1次，这样。好，那这样就可以训练一下你舌头的肌力。对于舌根特别会往后掉的、口咽腔狭窄的人，或是容易张口呼吸的人，这个治疗打鼾是会有帮助。回去练一下。